电脑小技巧：如何在 Windows 10上更改您的账户名？按 Windows 键加 R， 或在 Start 菜单中搜索 Run 应用程序。在搜索字段中键入 Control User Passwords R， 然后按 Enter。这应该打开一个标签为 User Accounts 的菜单。单击要更改的用户名，然后选择 Properties。在弹出的新菜单中，将第一个文本字段中的账户用户名更改为所需的新用户名。选择 Apply， 然后选择 OK 以关闭两个框。您的用户名应在下次退出时立即更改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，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